美中贸易战第二波双方互相课征税，冲突再升温。中国大陆取消本周的谈判，甚至传出11月美国其中选举前，美中都不会站上谈判桌。原因可能陆方对这次贸易战比较有把握，只课了10%。大家要知道，这一波以来人民币已经贬了10%，所以说这样子课10%的这个税率来说，对于中国来说呢，基本上呢，等于是说哦，也先把贬值的幅度再克回来而已。中国大陆现在是要跟美国打一个持久战，虽然外界不断的传说什么对中国大陆有多大的影响，厂商外移什么多么恐怖，其实你看中国大陆的出口数字没有什么太大影响。贸易战从第一波美国对中国500亿美元的杂货客关税，接着24日开始第二波2000亿美元的家电、家具、食品等民生必需品课征10%的关税，再没有共识，恐怕还有第三波。中国反课税的回击，加上贸易战时间拉长，恐怕将助长美国通货膨胀，连带影响接下来的美国联准会决策。我想影响最大的就是美元的一个短线的一个强弱势。假设这样的通膨的状况没有短时间做结束的话，可能明年还会有2次到3次的一个通膨的一个加息。专家也提醒，随着美金动荡，不仅台湾接下来进出口恐受到冲击，新兴市场的债券恐面临新一波的洗礼。环宇新闻江显东、陈淑曼台北报道。